就是我有一个学长，他本身其实他也是一个医生，那他自己也开诊所，不过他是成人科啦，成人科，他小孩子一开始都给我照顾，但是后来3岁了上幼稚园，他想说自己开点药，有常感冒嘛，然后就像开学季这个感冒很多，自己开点药啊，加减减处理就好了。那有一次他就是小朋友咳嗽咳了4、5天。结果到有一天早上稍微有点发烧，那他一样啊，就是本来要这样子，但他老婆就不高兴了，对，他就带着小朋友跑来找我，他就说他要来给我看一下，听诊器放上去，一听就觉得那个呼吸声很奇怪，因为不是正常，有一些那个水声，我当下就跟妈妈说，可能要去照个 X 光一下了，就他果然去照了一下，左边的肺部整个都白掉了，整个都白掉了，那。当场住院，本来是说因为那个肺部有积水，差一点还要插那个胸管引流。